慢些，切勿自乱阵脚。学武不用嘴，你多学几手。走，啊、追！啊、都不准护着我，违者罚三个月力气。让开。啊 田叔，公子，这帮人无需你动手。 这是什么身啊？从未见过，四面围攻竟能闪出空隙。看来这次不曾吹嘘，你我联手也未必能破。啊啊啊啊啊啊 还要看到什么时候？且要再看看。哎，各位见好就收啊！逼我出手，你们断无活路。啊啊 这是医功，功法自破。这便是命门。你要想试我武功，你多问我几次，我自然会告诉你。你用不着要我小命吧？不对，你下点狠药，你肯乖乖说出来啊？你也是，护主失当，知道吗？哼！哎，你那没用的功夫可有名字？陶石溪，什么东西？陶石溪。 云公子，这些人你见过吗？钱管家可查到这些歹人的身份？ 云公子，你安全就好。晚上我看得很真切，这帮人并非是捡金之徒，而是冲你来的。